Super Idol。说真的，以一般的这种歌唱比赛的水准，我觉得你是可以过关的。我按灯的原因是，我想听听看你自弹自唱。我带来那个自弹自唱，王老师要听自弹自唱。Bon Jovi 的《Is My Life》，就副歌开始好了，请开始。Is my life is now or never? I'm gonna live forever. I just wanna live what I'm alive. Is my life? My heart is dying open now. Thank you, Sin, I did it mine. Okay, 王老师帮你按灯了，谢谢老师。恭喜过关。目前战况，社会组初选500名选手有9人进入复试，而目前仅有2人过关，取得进棚录影资格。紧接着校园组登场，北部各大专院校联手出击，究竟有多少人能抢滩成功？欢迎下一位参赛者。各位评审、各位参赛者、各位亲友团，大家好，我叫林嘉伟。我知道我的名字有点猜奇啊，所以叫吐司就好了。OK， 嘉伟带了什么歌曲？林宇中的《失恋学》，请开始。初恋那个夏天，我们学会热恋，要快乐有条件，幸福有要诀。后来牵手和泪，我们学会告别，低估了想念，越想越危险，越想见。我们忘了学怎么失恋，失恋该怎么不掉眼泪，还不了解爱的情节，一旦下了片不再上演。我们忘了学怎么失恋，已经别人只不好失恋，偏让那不经意的遇见却视而不见，我们都哭红了的双眼。谢谢。OK， 我按灯的原因是我觉得你的音色太闷在你的嘴巴里面，我觉得唱歌有时候还要再勇敢一点，可以唱柔，但是声音要出来，要有穿透力。但我看法不太一样，他虽然声音闷在嘴巴里面，可是他的声音可以穿透他的嘴巴再跑出来，这是一个很少见的那种针线型的穿透力。 OK， 那王老师你觉得？我的看法跟你们两个也不一样，我觉得在这么紧张的看，就看他那这么紧张的那个状况下，他能把歌唱这么好，我觉得这也还蛮特别的。所以我相信他有一天如果他不紧张的话，我觉得他会很厉害。OK， 尽管我们三个老师看法不一样，但是一样的就是你过关了。谢谢。老师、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我是郑兆宁，今年20岁，来自海洋大学。在唱歌之前，我有一个小故事。从前呢，我有一个很爱慕的女孩子。那有一次我约她出去呢，我唱了我今天选这首歌给她听，想要对她表白。结果呢，结果不怎么好。那今天我鼓起勇气，我站上这个舞台，我决定再把这首歌唱好，希望他能够重新接受我，就这样。听起来很感人。那当你跟他表白的时候，不太好的原因是那个女生有按灯吗？他按了他家的门铃就上去了。啊？他有在现场吗？他没有。你现在对着镜头跟他说，我要再唱一次给你听，希望你可以接纳我，好不好？来，开始说一下。我决定再唱一次这首歌，如果爱给你听，希望你能够重新接受我。Yes， Yes。
谢。OK， 希望你可以成功。如果请开始。错过的真爱，特别在午夜醒来，总是会感慨，心动埋怨还有不能释怀，都是因为你触碰了爱。如果这就是爱，再转身就该勇敢留下来，就算受伤，就算流泪，都是生命里温柔灌溉。如果我是你女友的话，你副歌第一句，我可能我也转身走了耶。其实我觉得你声音还蛮特别的 ，OK， 然后有一点像学友啊，声音，而且声音还蛮干净的。可是我觉得你到了副歌，你整个就是走样了。OK， 你很有心，但是可能这是一个严酷的舞台，还有更多的准备。Sorry， 谢老师。欢迎下一位。评审、各位现场来宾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刘普明，现在就读于淡江大学企业管理研究所。那我非常喜欢唱歌，兴趣是唱歌，专长是唱歌，我这辈子也只有唱歌。那我希望可以一直进步下去，唱歌给更多人听，谢谢。OK， 希望你这辈子可以出片。OK， 加油哈！你要唱什么歌？周杰伦的《说了再见》。哦，周杰伦歌不好唱哦。加油，深呼吸。谢谢。OK， 请开始。天亮了，雨下了，你走了，清楚了，我爱的遗失了。落叶飘在湖面上睡着了，想要放放不掉，泪在飘，你看看你看看不到，我假装过去不重要，却发现自己办不到，说了再见才发现再也见不到，必须称赞你一下啊，因为我们刚刚前面有一个参赛者是一唱歌女生就上楼了嘛，我觉得你的声音有种魅力哦，大概方圆五公里的那些女人都会过来，全部都会因为你的声音去吸引过来，有一种磁性哦，一种磁力。
然后你演唱的时候的那种某种专注的神情，很朴实，但是又蛮动人的哦，这是我喜欢的表演。谢谢。OK， 我觉得你没有唱歌的时候，恕我直说，你真的还，你看起来就是在路上就是很普通，长得像水电工的一个人。可是你一唱歌，你真的很有电，很有电。对啊，我觉得你的开场的介绍词呢，我觉得一点都不夸张，你真的很会唱。Yeah， 谢谢。我觉得你，我希望你可以唱一辈子，而且越唱越好。恭喜过关。谢谢。